又是一个夜深人静的夜晚，我挑着明明阴索阴索的来到了一个台球馆，打开一盏小台灯，我决定在这个地方免费血战到天亮。嘿嘿嘿，趁老板不在，赶快弄几个台球来耍。今天就让你们看一下我汤姆儿高超的技术。原子豆豆 X 走位，耶，燃料用完了吗？桌子一掀，倍儿实的不拿得到手。眼睛一闭，再来一个 double Q 哦！咦，你啥子？找不到洞洞吗？那里？哦，对了，嘿嘿，最后还有个气儿。我上看下看左看右看，原来那个洞洞它很简单。哎呀，大晚上的哪个在唱歌嘛？不吹口水的吗？哎，啥声音了？哎呦，那个球哦！哎呦，是口水湿了都给我打乱了！哎呦啊，早打成个薯片了！哎，别和原形！狗，这个是哪个那个不落脚嘛？大晚上的不吹口水，不要找老子逮到打死你狗子的！耶，那个人呢？你不是要唱歌的吗？你要打球的吗？出来了！真的是出来了，咋子啊？跑啊！嘿嘿，好，你跑得落了，给我站到，看着莫点线，给我回来！耶，咋子？那个小啷个还往回跑哦？只能安卓100系统自动定位老电波操控，遇神杀神，遇好人杀好人。嘿，哎呦，打个球都能够讲究啊！还有那些高科技，更高科技的在后头，给我追！哎，走，跑不赢了哟！全部都要向后转！啥子？还会向后转啊？那些？哎呦，走！少闲的人，抬头挺胸！啥子嘛？你猫哥打个球把你惹到了吗？啊？猫哥，我错了啊！错了的都回去睡瞌睡嘛！哈，给你抹个光头。他们玩了咋子啊？当然是给你打睡着噻！哈，脑壳都给我打昏了。你是哪的？我是哪个？你是哪个啊？你是我儿，来跳个火圈耍哈！哎呀，莫耍那些，我耍不成，走！哎呦，耍不成你就给我爬！哎呦啊，我的屁眼！哎呦，我送你个纹身好看噻，那个值多少啊？爸，咋子？哎，二怪，我把你纹了鼻血，我给你脑壳打爆炸！哎呦啊，狗子的号要7码太深，看招！风遁螺旋手里剑，反弹！哎呦啊，这打成个小脸板了。